在上一部的力图影片中，你应该已经能掌握在一个情境中有多个作用力存在时要怎么简化分析，只列出作用在主体身上的所有作用力，但是这些力有不同的方向，不同的量值，如何正确分析出合力与物体受力的运动状态，仍需一步步深究。在这部影片中，将循序渐进介绍三种题型的解法：一、知道各个力的大小，求合力加速度；二、求其中某一力的大小方向；三、有多个未知数需求解。首先来处理最基础的问题，当你大致掌握物体的受力量值与方向，而需求解物体受力后的加速度，如画面举例与已知条件，在无摩擦力作用下，请问物体此时的加速度为多少？看到作用力与加速度时，你是否想起学过的牛顿第二运动定律？没错，接下来就是把数据带入公式求解，但是不能只是把题目中所有的作用力加起来放在等号左边，右边再写上5乘以加速度 A。 会有什么问题呢？你可能会想到来自地面的正向力没有被计入，这可不行，我们赶紧补上。或者你再想到这些力的方向不同，不能直接相加减，而需做数学的向量的合成与分解来解决。仔细检视这条公式，若想把 A 看作物体的加速度，因为这个加速度是合力作用的结果，所以 F 应该带入物体所受的合力，将各个作用力做向量合成计算。不过要做向量的合成计算并不容易，如果可以最好只做数值的加减，这就用到向量的分解。为了知道要将向量分解成哪些方向的分量，要先判断加速度的方向。有些题目叙述很清楚，可明确掌握加速度的方向，例如物体沿着水平方向向前运动，就能判断物体加速度是在水平方向。但有些题目叙述较为精简，就像此题并未清楚表明物体运动方向，这时要判断便有难度。这种情况下可改在空间中假想出一个坐标系，分别有水平方向与迁直方向，然后将所有的力分别画出水平分量与迁直分量，从这两个方向分别探讨合力作用结果。以此题为例，重力与正向力的作用方向都是垂直方向，不需做力的分解，而50牛顿的外力被分解成水平与迁直分量。做完分解后，再分别针对水平与迁直方向来列式，共通原则是等号左边放入各作用力的加总，需考虑力的正反向以决定正负，等号右边则放入物体质量乘上物体在此方向的加速度。列出两式后，可解得物体在水平方向的加速度，而在迁直方向，正向力会与重力减去外力垂直分量后的结果相抵消，使物体没有垂直加速度，因此推得物体的加速度等于它的水平加速度，可得加速度量值是5根号3，方向朝向水平右方。若你能理解题型一的解法，那题型二的解法应该不难懂。在此类型的题目中，物体的加速度是已知，只要从加速度与合力关系式回推出题目所问的作用力就好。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过电梯减肥法？在电梯中测量体重，所量测的结果会因为电梯的运动状态而变大变小。假设今天你在一台向下加速的电梯中量测体重，相关的已知条件如画面所示，请问此时在电梯中量到的体重会是多少呢？如果你对答案毫无头绪，给你一个提示，磅秤显示的数值实际上是磅秤的感应装置感应到它所受来自外界下压的正向力，而不一定是人的重量。我们把磅秤显示的数值直接看作自己的体重，是因为在多数情况下两者量值会相等。所以前面所问在电梯中量到的体重会等于人所受到的正向力，那么就把人所受的所有作用力列出来吧，有重力以及与磅秤之间的正向力。
因为人在电梯里与电梯一起运动，可知此时人的加速度与电梯相同。将上列条件带入公式，可解得 N 的值，代表此时所量得的体重是400牛顿，等于40公斤重。哇，只要踏入向下加速度是2的电梯，体重直接少10公斤。不过分析下来也会发现，因为这时测得的体重不等于人实际的重量，如果电梯改成向上的加速度，体重反而增加10公斤。为了区别这种看到磅秤数值所认定的体重与人所真实受到来自地球的重力量值，我们将磅秤上的数值称为示重。透过这个题目是希望让你理解，当已知物体的加速度而要求其中某个受力的量值时，只要按照题型一的方法列出所有力的向量和结果，套入合力与加速度的关系式，就能求解示中的未知数。最后来讨论比较复杂的题目，题目中可能不止一个物体，也存在许多未知数，这时我们要掌握究竟有几个未知数需求解，因为这代表着至少需列出几条等式。如同在数学解联立式学过的，一条等式可解一个未知数，两条等式可解两个未知数，当你有3个未知数，就必须找出3条等式才能解答。一起来看题目吧。物体 A 与物体 B 的质量与状态如画面所示，且各接触面皆无摩擦力，请问绳上张力为多少牛顿？请按下暂停，先自己思考如何解题。你可能会发现题目问绳张力，但却未提供物体的加速度，若只单用前面题型一或题型二的解法，好像难以得到答案。这是因为有3个未知数，物体 A 的加速度、物体 B 的加速度与绳张力，需用到3条等式才能解联力。那一起来列式吧。因为绳张力同时作用在物体 A 与物体 B 上，所以两者都是要考虑的主体。再分别将两物体的受力与加速度在图上标记出来。列式时最完整的方式是分别列出物体 A、B 在水平与垂直方向的分力。不过仔细观察会发现，只有2条式子包含我们想求的未知数。类似在题型一时，垂直方向的作用没有影响，水平方向的合力才是关键。这该怎么办呢？有3个未知数，却只有2个等式。你还能想到什么物理量相等的关系吗？如果你拿东西模拟一下，会发现物体 A、B 的加速度方向虽然不同，但是量值却一样大。物体 B 往下移动多少，物体 A 就会往右移动多少，所以可找到3条等式。接下来就是解联立式的工作，解完后便能得到绳张力的大小。看到这边，相信你应该有很多收获，想先请你打铁趁热，回忆一下从刚刚3个题目的解题中，你发现在画完力图之后该做些什么来求解呢？我们应该针对与题目所求有关的物体，将其水平与垂直方向的受力分别带入合力公式中，来找出其加速度或未知的作用力量值。而面对的题目较为复杂，未知数较多时，列式过程中不妨提醒自己有几个未知数存在，就要找到几条包含未知数的等式。今天影片所谈的内容对大家来说需要更多的思考与练习，才能掌握其中诀窍。当你之后在尝试解决相关问题时，可能会发现在这部影片中提出的这3个问题算相对单纯，因为物体只在水平或垂直方向上做运动。若发生在斜面上，例如从溜滑梯上滑下的皮球，或被物流人员沿斜面往上推的重物，解题过程会用到许多的三角函数，便可能造成计算上的负担。下一部影片将介绍可以最低程度使用三角函数就能求解的妙招，等不及再见到你咯。